连读的伤病报告单，弃人阶梯，重返倒悬山。感谢你们陪我熬过受伤的日子，一场真实命中率91%的39分，献给你们，也献给我的右膝。右膝前十字韧带，右膝半月板。很多人不明白为什么我总是在不停的伤病管理，但如果你去了解一下多少球员折在这两个伤病上时，也许你会对我有些许改观。皮尔斯说，如果他是我，如果他遭遇这些伤病，可能现在他会选择退役，但我始终相信那些伤病预言终会被我改写，哪怕我也知道我已经成为伤病方面最出名的球员，轮休卡布达。但当我再次输入程序站上季后赛的舞台，这次你该怎么叫，想必不用我教。